看一下我的女儿张希雨起床没有啊？哎，张希雨呢？在这里啊！早上好，今天我们要去看你的海洋好朋友了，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。来，双手举起来。到了。哦，妈妈呢？完了，狗把妈妈带过来了，你在这里等我，我去把妈妈抱过来，好不好？好。走。呼呼，人到齐了，快看看这是哪里？大声说出来！横琴长龙，我们来啦！爸爸先带你们去看一个超级精彩的卡卡虎奇遇记，这是长隆与蒙特卡洛联名的国际亲子剧，节目趣味活泼，沉浸式体验童话。宝贝，快来，我们来哥哥这里，一人领一个任务手环。谢谢。我们今天的目标就是通关飞船乐园。冲啊！长隆飞船乐园，我们来啦！哦，出发啦！宝宝，我们去参加答题挑战好不好？那我们开始答题喽。来，我们今天选什么？选 A。哎呦，又选 A，好棒好棒。来，宝贝们，我们一起戴上眼镜去探索宇宙的奥秘，一起夺回宇宙之心吧！哇，西西，你看这个圆滚滚会游泳的团子是什么？这可是贝加尔淡水海豹哦！哈哈哈，这不就是大名鼎鼎的明星海豹圈圈吗？哇，西西，你看虎鲸来了，虎鲸来了，快打招呼！原来虎鲸这么大一条啊！游过来了，快看，西西！哎，老公，虎鲸是鲸科吧？错了，虎鲸可是海豚科。快看，快看，西西！哎呦，来了啊，宝宝！哇，你看虎鲸聪不聪明啊？虎鲸的智商相当于人类的15岁哦。西西，准备好了没有呀？1、2、3，飞起来喽！虎鲸厉不厉害呀？哇，飞得好高啊，是不是？听说啊，最近虎鲸家族多了一位新生宝宝龙珠，五一假期过来还有机会见到他。哎呦，这是你的好朋友海豚61，快喊他的名字61。61出来。哇，你看鲨鱼宝宝，你看垂起的头像不像一个锤子呀？快唱那首歌。鲨鱼宝宝嘟嘟嘟，鲨鱼妈妈。哇，西西，你看美人鱼来了，快打招呼。哎呦，海牛菜菜来了，你看他在拿脸抢菜呢，名场面也是让我们遇上的呢。哇，张旭来了来了，爸爸带你走进深海世界。哇，你看我们来到海上来了，还有海盗，还有怪兽来了，5D 视角，超逼真，身临其境。老看你看女儿，看得好认真啊。老公，这也太好玩了吧！你别说西西了，连我眼睛都看花了。除了横琴长隆，去哪里能一次看到这么多海洋动物呀？要是我小时候能那么幸运，能见到那么多美丽的生物就好了。那必须的！横琴长隆飞船乐园是集自然生态景观、珍稀海洋动物、趣味科普教学和科技游乐体验于一体的巨型式的主题乐园。在这里呀，大人小孩都可以玩得尽兴。走，再带你们玩点不一样的。西西，今天玩累了没有啊？走吧，爸爸带着你去坐飞船去喽！飞喽！今晚我们就住横琴长隆飞船酒店，在飞船乐园走路1分钟就到啦。你看，氛围感和科技感都拉满了。像我们假期啊，就得来女儿来这种地方玩，一站式适合玩的啥都有，又能学知识，还能看游戏，还能拍大片。女儿喜欢，我也超喜欢。天天都是小星星。